你是打我吧？你儿子，我逼死你去！松掉，你打一分钟，滚开！赶紧滚开！嘿，过来，把桶捡起来。滚开！你什么意思？你信不信我就拉倒了？我他妈去！没有理是不是？没有理是不是？哎，你儿放狗！看你，看你，你爷爷怎么样？打你！不打你，你爷爷怎么样？你儿子叫你是不是？丢丢！走！你上来干什么？你开这个来车干什么？啊？你怎么打？你跟你混车吗？啊？你怎么打人呢？你快打我吧！多管闲事啊！你什么？你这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我都不明白你什么意思打我吧？你儿子，我逼死你去！还打我？什么意思？我在打电话。就打我们？我打碎你们！走开！我都到了。等到你说打人了。还打人是不是？我打电话给村长。哎呦，打电话！你还打电话？哎，你手机的用你信不信？村长啊！在这个电线杆这里啊，有一辆温州。你滚开！我们被打，还有四叔被打，小静姐也被打了。啊，你快点出来啊！要啊，什么无名无白？我刚上周公回来就让你们打，什么意思？搞两个粪桶在这里挡住混车，回去，懂不懂？懂了。要不要？快点！哎呦，帮我捡了，将来也不能打了，不能打的。哎呀，干嘛？干嘛？啊？你谁？打人啊！我是这条村的村长啊！村长多管闲事！哎，你是打我村长？村长，村长，村长怎么样？这么嚣张啊！干你！村长怎么了？干你！干你！干他！不能打，不能打！不能打他！不能打他！你打了？你多管闲事是不是？哎，不能打！哎呀，妹子，哎，来了你！这人怎么样？这人怎么样？这人怎么样？牛逼哦！一出来就村长，村长，支持吧，村长，你来打吧！你进去看看个毛啊！你看个卵了？你看什么看？看什么看？来楼上！哎呀，这么嚣张！你结婚，你今天这么嚣张？我就是这么嚣张，怎么的？哎，你就是，还轮到你来教训我啊？还要打吗？打我村长啊？打又怎么样？来，不要过了。我们就坐在这里，不要过，不用过来，你再就过不是没有必要吗？我知道，打电话叫大哥救我了，摆明哥。等一下我叫我大舅哥出来，我跟你说，就你这，我要转手我就摆过去。转手。哎，大舅哥。来了，我们村还这么嚣张。哎呀，我在接近路上的拐弯就这里啊，有一帮你们村的，应该是你们村那些刁民吧。等着我大不让我过啊！对呀，你快点出来帮我处理一下。哎呀，这个就是我的妹夫，妹夫啊！你怎么这种事情你干得出来啊？原来他是来娶你妹的，今天是啊！我跟你说啊，你这个妹夫人品太好了，我们一村人他都打了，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个，村长是，还嚣张啊？他是你谁？他是我哥。有两兄弟都是这样子，哎呀，我们一村人你敢打？不是，不是仗着你有权有势吗？对呀，有权有势我的。我的钱都是村长，这搞的你知道吗？哪里知道？哎呀哎呀，哎牛，这是王朝的牛。我跟你说啊，三叔公是我的保镖啊。
还敢打我，你真的是没有王法了，没有王法了，没有王法了，没有王法了。原来如此啊。张志光，我跟你说啊，我们四叔还要小青从这里上来搞那个粪桶，挡到他一下，他又开始打人。老三从这里路过，他一打，打电话叫我出来，连我都闪。今天我的妹家不嫁了，不嫁了，像你们做的事是嫁给你们。有你不知道我以后我的妹等于送羊入虎口，知道吗？是啊。哎呀，我干了村长十几年了，你敢出村长你就敢打？你听好啊，如果你妹嫁过去的话，估计啊以后啊有的哭一辈子。就是啊。哎呀，这两个人家，跟你说。见到人就打，你以为有个臭车就了不起？结婚你就最大了是吧？是啊，接错了，是你不知道村长就是我的一子父母，你知道吗？你敢打他？没死过啊？哪里知道？以为你那么牛逼，平时牛逼牛逼，跟你喝了两杯，你要说来到你们村，村你们叫着我，你要说叫着我吗？叫着你，你说要是叫着你啊？没理的我叫着你啊？哪里知道你要说叫？哎呀，叫，你没理我叫你啊？你要说喝了两杯，你要说广西又是你家的？对呀，他就说你就是我家的。广西不是我叫的，我跟你说，像你们这么茫茫无理的人，不可能叫你。大哥怎么办？大哥，以后啊，这种人家，你妹今天就不要嫁给他们了。管着，管叫他们管。今天我们自己求一下啦。你想想多久？对，抱着他到底求。不是，你不要搞这种，你还要搞这种是吧？搞不了啊！滚！滚啊！滚！我你我的妹会交给你。才怪！小心不要受伤吗？痛了！哎呀，师叔，哪里痛啊？老三都流血了！打一拳我这里。这样说，咱俩，我们一起到我家去喝酒。那个鸡我们喝了。还有啊，三叔公啊，他们几个受了伤，到时候你让他赔那个医药费过来。那个没问题啊，等过几天我再跟他算账。大家回过去，过我家去喝酒。啊，走，走，去，把你们。